属于救助物资和医疗用品的伊朗援助船将于本周之内启程前往加沙。报道说，这些援助物资将在本周之内通过埃及拉法口岸运入加沙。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的一名军事副手6号就表示，伊朗革命卫队已经做好准备，只要哈梅内伊下令。 革命卫队将护送运输援助物资的船队前往加沙，而英国外交大臣威廉·黑格当天就表示，伊朗在此时向加沙运送援助物资，非但不能帮助加沙的民众，反而会使该地区的局势进一步恶化。黑格就呼吁有关各方采取措施，从而避免局势的恶化。 另外，正在埃及访问的美国副总统拜登7号与埃及总统穆巴拉克举行会谈，讨论中东地区的最新局势和解除以色列对加沙地带封锁等问题。拜登在会谈后对媒体说，美国目前正在与埃及和中东地区其他盟友密切磋商，寻求新的方法来解决加沙遭受封锁的问题。他说，新的办法将解决加沙在人道主义、经济、安全和政治等方面面临的问题。 穆巴拉克在会谈中呼吁各方加强努力，以解除对加沙的严密封锁，并为巴勒斯坦问题寻找公正的解决办法，以实现其独立建国的目标。据一名不愿透露身份的埃及安全人士透露，以色列目前面临着来自国际社会的巨大压力，会在未来不久部分解除对加沙的封锁。 届时，加沙缺少基本生活医疗物资的状况会有所改善。此外，据阿拉伯联盟官员透露，阿盟秘书长穆萨将在未来几天前往加沙，并将协调哈马斯与法塔赫之间的和解对话。埃及是除以色列以外唯一与加沙接壤的国家。在5月31号，以军袭击国际救援船之后，穆巴拉克6月1号下令无限期的开放位于埃及和加沙边界的拉法口岸，以缓解加沙人道主义危机。 7号，遭以色列政府驱逐的雷切尔·克里号上的部分人道救援人员回到了爱尔兰，受到了亲友的热情迎接。而国际救援船上被以色列拦截的人道主义物资却迟迟未能进入加沙地带。爱尔兰诺贝尔和平奖得主梅雷亚德·马圭尔回忆，以军登船时的情景时说：“以军士兵个个荷枪实弹，但所幸最终没有发生更大的流血冲突。” They came on board in full combat gear at 11 o'clock in the morning. Their faces blackened and masked with long guns, 2 short guns. I mean, 35 Navy coming on board the boat was scary enough. But when they seen that we were sitting down, totally non-violent, they didn't use the weapons. No, they were all rounded up and treated like animals. I mean, it was not acceptable. 同一天，以军向媒体展示了所拦截的国际援助船队上的物资，包括鞋子和书包等日常用品。以军表示，哈马斯方面拒绝接受这批援助物资，以色列方面正在同国际社会协商如何将这批物资运往加沙。哈马斯当天则表示，这批援助物资属于国际人道组织，只有他们才有权决定如何运送和分配这批物资。哈马斯无权决定是否允许或反对物资进入加沙。 加沙民众则表示，这批国际救援物资应该尽快的被允许进入加沙。7号，亚洲相互协作与信任措施会议第三次会议正式启动。 7号，亚洲相互协作与信任措施会议第三次峰会在土耳其城市伊斯坦布尔举行。土耳其外交部长达武特奥卢在当天的会议上呼吁国际社会对以色列采取惩罚措施，并且要求以色列立即解除对加沙地带的封锁。 达武特奥卢说，土耳其希望峰会能够在最终声明中对于上月31号发生的以色列袭击国际救援船队事件进行谴责。他表示，土耳其要求以色列接受国际社会的调查，并对袭击救援船队承担责任，唯有这样，土以关系才能正常化。不过，达武特奥卢表示，整个事件还是要通过外交谈判才能解决。 This region has already suffered tremendously from conflicts. Now it is time to tackle issues. With courage and resolve through dialogue. 联合国秘书长潘基文6号建议成立一个多国委员会，调查以色列袭击国际人道主义救援船队一事，但当天就遭到以色列的明确拒绝。联合国发言人哈克7号说，潘基文目前仍在就如何调查以色列袭击国际救援船队事件的问题与成员国进行磋商。
面对土耳其连日指责，以色列政府七号宣布暂时停止向土耳其出售无人机。以色列反恐办公室近日也向军队下令禁止士兵前往土耳其。此外，以色列政府还呼吁国民取消前往土耳其旅游度假的计划，以示抗议。土耳其长期以来一直是以色列的重要盟友之一，但自2008年底以色列在加沙地带发动驻签行动以来，土耳其总理埃尔多安多次批评以色列的加沙政策，土以关系持续紧张。这次袭击事件使土以关系雪上加霜。另外，以色列军方七号宣布成立一个专门调查小组，着手调查以色列海军袭击国际人道主义加沙援助船队的行动。这一小组由以色列退役军官吉奥拉·埃兰德领衔，将审议以色列海军已经提供的证词，并且开展新的调查。调查小组计划于七月提交调查报告。以色列军方表示，成立这一调查小组旨在澄清与行动操作相关的事实。朝鲜第十二届最高人民会议第三次会议七号在平壤举行，会议决定免除金英日的内阁总理职务，并且选举崔永林为内阁总理。崔永林是劳动党平壤市委员会责任书记，此前呢担任最高人民会议常任委员会秘书长。此外，会议根据金正日的提议，选举张承泽为国防委员会副委员长。张承泽是劳动党中央行政部部长，此前呢，他是国防委员会委员。根据朝鲜中央通讯社的报道说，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日出席了当天的会议。好，下面我们来关注一下欧洲经济。为了尽快地缓解市场对于债务危机可能蔓延的恐慌情绪，欧元区成员国财长七号就7500亿欧元欧洲稳定机制的最后细节达成了一致。一旦有欧元区国家像希腊一样陷入债务危机，欧盟将可以启动这一救助机制。欧元集团主席卢森堡首相容克在欧元区财政部长月度例会后举行的记者招待会上说，欧元区财长在这次会议上决定设立一个特殊目的机构，负责从金融市场上筹集4400亿欧元提供给需要救助的成员国。这笔资金将由欧元区国家以政府间协议的形式提供担保。欧盟财长5月10号通过了总额7500亿欧元的欧洲稳定机制。根据这套机制，欧元区国家将提供4400亿欧元的贷款担保，为期3年。欧盟委员会将从金融市场上筹集600亿欧元。此外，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将提供2500亿欧元。但欧元区成员国当时未就4400亿欧元款项的具体筹集和运作方式达成一致。在当天的会议上，欧元区主要官员纷纷淡化了市场对匈牙利将步希腊后尘陷入债务危机的担忧，并表示匈牙利的困境并没有威胁到欧元区。欧盟负责经济和货币事务的委员奥利雷恩回答记者提问时，也否定了匈牙利会成为第二个希腊的说法。参加此次财长会的奥地利财长约瑟夫·普勒尔也表示，匈牙利的债务形势并没有对欧元区构成威胁。匈牙利新政府官员上周指责前政府数据造假，并声称匈牙利可能重蹈希腊覆辙，陷入严重的债务危机。此番言论加剧了人们对于欧洲债务危机的担忧。受此影响，欧元对美元汇率七号一度跌破1.19比1，创下自2006年3月以来的新低。欧洲股市也普遍下挫，并引发全球金融市场动荡。那由于近期公布的宏观经济数字不太理想，市场担心主要经济体在从危机复苏的过程中出现双底衰退，再加上投资者普遍担心匈牙利会出现希腊式的危机，欧洲三大股市七号继续下跌。伦敦金融时报100种股票平均价格指数报收于5069.06点，比前一个交易日下跌了56.94点，跌幅为1.11%。法国巴黎股市 CAC 四零指数和德国法兰克福股市 DAX 指数的跌幅分别为1.21%和0.57%。德国政府七号也宣布了2011年到2014年财政紧缩计划，要求削减预算赤字，使国家债务保持在可控的范围之内，并且减轻市场对欧盟债务状况的忧虑。德国总理默克尔就表示，政府需要在2014年年底之前总计节省800亿欧元的开支，这是德国政府自二战以来出台的最大规模的财政紧缩计划。
经过两天的讨论，德国政府七号通过了一揽子财政紧缩计划。德国财政部发言人表示，上述紧缩政策将使政府开支在2011年削减112亿欧元，在2012年削减191亿欧元，之后将在2013年及2014年分别削减247亿欧元和266亿欧元。Ernste Situation für unser Land halte, aber ich bin optimistisch, dass wir das schaffen können.Wenn wir das jetzt auch so umsetzen, und das ist uns in harter Arbeit gelungen. 财政紧缩中确定的削减开支措施包括减少对经济领域的税收优惠和财政补助，缩减婴幼儿父母所享受的国家补贴等。据德国《明镜周刊》消息，除大幅削减社会福利等各项开支之外，德国政府计划到2014年共裁减1.5万名公务员，并且未来4年内公务员不再加薪。此外，德国还将向乘客征收航空环保费，向银行等金融机构征收转账税，征收燃料税，以增加政府收入。而人们普遍担心的提高个人所得税、增值税等税收和削减养老金等尚未列入本次紧缩计划中。但默克尔当天表示，并不排除增税的可能。2009年，德国预算赤字占 GDP 的3.1%，政府预测2011年预算赤字将达到5%，将明显超过欧盟制定的3%的上限。对危机后的经济进行调整后，德国的结构性赤字将达到 GDP 的3%左右。德国政府力图减少结构性赤字，以使每年减少赤字100亿欧元，到2016年赤字比例不超过 GDP 的0.35%。而英国新政府也将于本月的22号公布一份紧急财政预算，其中会包括削减财政开支的详细计划。英国首相卡梅伦七号再次提醒国民，减赤行动将会是一个痛苦的过程，并且会影响到每一个英国人。卡梅伦当天在伦敦附近城市发表讲话时说，英国财政赤字问题比人们原先想象的严重，因此它可能导致的潜在后果也将比人们以前担心的严重。卡梅伦说，削减财政赤字的决定将影响到英国的经济、社会乃至每一个人的生活，同时削减赤字的行动将持续几年甚至几十年。 Around the world, people and their governments are waking up to the dangers of not dealing with their debts, and Britain has got to be part of that international mainstream as well.卡梅伦说，如果不尽快解决赤字问题，人们对英国整体经济的信心将会受到打击。未来5年，英国政府光支付这些债务利息就要花费700亿英镑，比英国花在教育、交通和应对气候变化上的开销总额还要高。在截至3月底的上财年，英国政府财政赤字为1454亿英镑，创历史新高。欧盟最近统计数据表明，英国2009年财政赤字高达 GDP 的11.5%，紧随爱尔兰和希腊之后，政府债务也达到英国国内生产总值的68.1%，超过欧盟规定的政府债务最多占 GDP 60%的上限。前工党政府认为，在经济出现稳定复苏之前，应该保持经济刺激力度。过早削减财政赤字和退出经济刺激措施有可能危及脆弱的经济复苏。保守党和自由民主党政府上台后一直把解决赤字作为自己的首要任务，但是这个过程本身的确蕴含着相当的风险。当天卡梅伦的讲话就遭到工会领袖的指责，工会认为卡梅伦的讲话是对政府公营部门工作人员、穷人和老弱病残的警告。卡梅伦在当天讲话当中并没有涉及减赤的具体措施。本月22号，英国政府将公布一个预算案，在这项预算案当中会公布具体的节支计划或者征税方案。分析人士认为，卡梅伦的讲话很有可能是给人们一个心理上的警告。这是本台记者在英国伦敦发回的报道。新疆额尔齐斯河暴涨，8万居民受威胁，新疆生产建设兵团启动紧急防洪预案。广州限价房抽签按先家庭后个人顺序排列，夫妻联名申请中签几率大。稍后请继续收看中国新闻。大江大湖大武汉，三峡大坝在宜昌，恩施之美超乎想象，神秘神奇神农架，湖北欢迎您。大江大湖大武汉，三峡大坝在宜昌，赤壁故地温泉之都，太极武当养生天堂，湖北欢迎您。融通江海，能达天下，
中国南通经济技术开发区，天坑、地缝、天桥，感受地球心跳，地心之旅，重庆武隆。2010年6月24日至27日，2010中国国际旅游商品博览会，邀您相约购物旅游天堂义乌。甘肃旅游，欢迎您。千载金灵气，灵动一汤山，中国南京汤山新城。拜水都江堰，问道青城山。河南黄金叶品牌文化传播有限公司